享一下我的百万小铃 Million Bells。 错，从一个小小的只有两朵花的小盆栽，现在已经长了那么多。今天是牵牛花，小雪球花，淡淡的香味，紫色的、白色的，过了一个春天、夏天，一阵子已经快死了，后来赶快浇水又大复活，现在天气凉爽一点，又开始小小的复活了。香味是非常的舒服的、疗愈的，非常喜欢。来到我的另一处小 corner， 这个是一个家长送的，放在一个前院的小 corner 小角落里头。这个是前一阵子自己摘的，从别的地方挖过来种，现在已经长得蛮好的。这个不知道叫什么，但是它是一个很好的，一个放在我把它这个头摘一摘，它可以。听说会比较 spread out， 可以再长的根。把这个清理一下。原来这个有一个是什么 poison ivy 还是什么的，我小心。好，这一区长得还不错，继续努力。就是绿色的叶子会开一些紫色的小花花在春天的时候，但是基本上就是一个在怎么讲，不会讲，就是 bedding 的一个植物。这边是我的爬墙虎的常春藤，从也不知道从哪里挖出来的，刚开始只有一点点，现在已经爬到墙上了。你看它已经粘到，已经粘上来了，拔不掉了，爬到我的墙上。长得很好哇，你看这张好大。好，再来想办法，冬天不知道它能不能撑过这个冬天。这个东西花了很多钱买了，这么小，这个叫做中国兰花 Chinese Orchid， 它听说非常好养，但是呢我养了，从春天养到快秋天了，还是这个死的性。这是我花的钱，好像不是 CP 值很高的一个，希望它开花了以后再给大家介绍吧。好，这个是我的一个小小的前花园的一个角落，蛮喜欢的。